为了报复小三，这只二哈将出生的8只小狗全部占为己有，甚至把他们的生母赶了出去。狗妈想去探望自己的孩子，可她立马起身挡在面前，自知理亏的狗妈只好无奈地走开了。原来这只拉布拉多就是小狗们的亲妈，可她现在却有家不能回，有娃不能带。刚刚发生的一幕被男友大壮看见，他走到原配面前，想让狗妈翠花过去喂奶，可妻子完全不给面子，对着他各种阻拦，怎么都不让他靠近小狗。眼看纠缠半天也没起到效果，最终无奈的大壮只好和翠花蹲在角落。可为什么这只二哈非要霸占狗妈翠花的孩子呢？原来这2只哈士奇是从小一起长大的，可以说是青梅竹马。去年主人领养了一只拉布拉多，没想到大壮居然移情别恋，和翠花走到了一起。随着感情的升温，他们很快就生下了8只混血小狗。对于男主来说，这是一件值得开心的事。不过大壮的妻子虎妞却从此展开了报复行动。自打小狗出生以来，他不但霸占狗窝，还阻止翠花靠近小狗，甚至不让狗妈前来喂奶，哪怕是看几眼自己的孩子都得看对方的脸色。心情郁闷的狗妈跳出铁笼，打算出去放松一下心情。男主知道这是狗妈又受委屈了，于是带着她来找对方算账。虎妞看见主人在场，马上装成一脸无辜的样子。铁门被打开后，所有的小狗都跑去找妈妈。此时的虎妞只好眼巴巴看着小狗和母亲团聚，毕竟主人在这里，她也不敢做出过分的行为。小狗们纷纷围着翠花抢奶喝，看见这一幕的虎妞气得不行，只好看着狗妈将孩子带回了狗窝。等到主人离开后，她立刻变脸，对着正在喂奶的翠花发出威胁。好不容易感受到亲情的狗妈并不想离开，看着对方丝毫没有想走的意思，于是虎妞直接将对方赶了出去。狗妈深知自己不是原配的对手，只能不甘心地离开狗窝。尽管虎妞是出于报复的行为，但她对几只小狗却格外的好，就像对待自己的孩子一样。几只小狗也被她照顾得白白胖胖，不过她就是不给狗妈靠近小狗的机会，哪怕到了晚上她也会盯着翠花。难道动物也这么记仇吗？而另一边的大壮却只配蹲在角落里站岗，连睡觉的地方都没有。第二天，男主找来兽医，打算为小狗们做个全面的检查。经过检查，医生说小狗们都很健康。可让人疑惑的是，没有怀孕的虎妞怎么会有奶水喂养小狗呢？为了验证自己的猜想，医生用手挤了挤二哈的小山峰，没想到里面真的分泌出了奶水。他说这种情况比较特殊，人们把这种现象称为假孕，也就是说现在虎妞已经把小狗当成自己的孩子了，所以身体的机能才会分泌出乳汁。虽然听起来有些不可思议，但事实就摆在眼前，主人也只好选择了相信。兽医说，如果想要解决他们之间的矛盾，就需要给他们更宽阔的活动范围。狭小的空间会让狗狗感受到精神上的压力，经常带它们出门遛弯，或许就能改善这种现状。想不到兽医的建议还真有效果，在外出游玩的时候，2只狗狗不但没有打架，而且还像闺蜜一样在一起玩耍。最后虎妞选择放下彼此之间的恩怨，和对方共同抚养起了小狗。狗爸成为了最大的赢家，一只猫30天的时间竟然狂赚了几万块。主人万万没想到，自己每天起早贪黑，最后还不如一只猫赚得多。某天清晨，主人在上班时，突然发现公司的门口多了几张现金。一开始他并没有在意，以为是同事不小心掉落了。但之后的时间里，公司门口每天都会莫名出现一堆钞票，并且数量越来越多。最令人难以置信的是，所有的钱居然都是这只小猫赚的，这究竟是怎么回事呢？原来生活在闹市区的弗兰克和几个朋友经营着一家公司，由于经常受到老鼠的骚扰，于是不久前男主便去救助站领养了一只流浪猫，并且为它取名多多。虽然当时小猫只有几个月大，但上岗之后不到1周就轻松解决了鼠患问题。凭借过人的本领，很快多多就成了大家的团宠。本以为抓老鼠是他的强项，但没想到多多命运的齿轮还没开始转动，直到主人在猫咪身边看到了钞票。刚开始他觉得是同事不小心掉落，或是哪个人搞的恶作剧。可自从那天以后，主人每天来公司都会看见门口多出一堆钞票，而且数量一直在增加。看着每天堆积的钞票，主人顿时陷入了沉思。难不成这些钱是凭空冒出来的吗？为了查明事情的真相，主人特意在公司门口安装了监控，结果不看不知道，一看吓一跳。原来罪魁祸首竟然是自己领养的小猫。通过监控，主人发现每次同事们下班后，多多都会来到公司的大门口，然后蹲坐在地毯上欣赏外面的风景。因为大门是透明的，所以路过的行人也都能看到这只可爱的小猫。不一会儿，多多看风景的模样就引来了路人的围观。为了吸引小猫的注意，一些路人便拿出钞票塞进门缝与多多互动。可没想到这只小猫竟然不按套路出牌，路人手里的钞票一张又一张被小猫收入囊中。正常来说，一般人被小猫抢走了钱就不会再用钱去逗它了，但这些人偏偏反其道而行，大概是觉得这样比较好玩。在看到门缝中的钞票被小猫抢走后，他们不仅没有停下，而是继续拿出现金和它玩耍，甚至有人拿出手机进行拍照留念。当得知这里有一只会抢钱的小猫后，越来越多的人拿着现金前来逗猫，也不知道这到底是人在逗猫还是猫在逗人。由于公司门口每天都会出现一堆钞票，主人无奈只好在门口贴了一张告示，请勿用现金逗猫，它会在无意间将你的钱偷走。
原本主人是想通过告示阻止大家用钱逗猫的行为，可万万没想到路人看见警示后变得更加好奇，大家都想瞧瞧这只小猫是如何将钱偷走的。自从贴了告示后来，逗猫的人数不减反增，而公司门口收到的现金甚至比之前翻了6倍。巅峰时，小猫每天都能赚到800美元以上。看着面前堆成小山的现金，主人也是彻底懵了。他数了数近些日子收到的现金，结果发现自己和朋友辛苦经营的公司还不如一只猫赚得多。最后主人表示他不会将钱装进自己的口袋，因为所有的钱都是小猫赚的，所以他会拿出一部分钱给多多发工资，用于购买玩具和猫粮，提升生活品质，其余的资金将会无偿捐给动物收容所。他希望这笔钱可以帮助更多无家可归的流浪动物。话说，你希望拥有这样一只招财猫吗？零下30度的雪夜里，一只无家可归的流浪猫来到一户人家讨要食物，热情的屋主邀请它进来。可懂事的猫咪刚踏进门口，却又立刻将小爪收了回去。看着屋内温暖而又舒适的环境，小猫的眼里流露出了莫名的失落和羡慕。或许是担心自己弄脏屋内干净的地毯，它始终停留在门口的位置徘徊不肯进来。屋主看出了它内心的不安和惶恐，于是他拿出食物想将猫咪引诱进来。饥肠辘辘的小猫见到食物后，立马便冲过去吞下了美味。在确定地上没有多余的残渣后，小猫又缓缓退回到门口的位置。看得出此时的它已是饥寒交迫，尽管眼中充满了对食物和温暖的渴望，可它倔强的身体却怎么也不肯踏进门口。流浪的日子虽然艰苦，但风餐露宿的生活并没有让他忘记那份基本的礼貌与尊重。为了打消猫咪的顾虑，小哥只好走到门口尝试与它拉近关系。也不知道小家伙在这冰天雪地中是如何生存下来的。零下几十度的气温对于每个流浪动物都是极大的考验。猫咪一边从小哥手中接过食物，另一边用渴望的眼神望着屋内。尽管没有拒绝小哥的食物，但每次吃完后他都会退回到门外。看到这一幕的小哥不禁心头一酸，他忍不住伸手摸了摸猫咪的小脑袋。让人意外的是，小家伙并没有拒绝，他的目光紧紧注视着眼前的人类，仿佛在恳求屋主收留自己。通过观察，小哥也感受到了猫咪的意图，他随口说了一句：“如果你想留下，就主动走过来。”神奇的是，小猫居然听懂了。片刻后，他鼓足勇气踏进了这个陌生的房间。尽管得到了小哥的允许，但猫咪还是显得有些拘谨。它小心翼翼地四处观望，似乎不太敢相信自己也能拥有这样一个温暖的家。小哥猜想猫咪应该是饿坏了，于是马上安排了满满一大盆猫粮。吃饱喝足后，小哥为它准备了一个临时的小窝。猫咪不断在小哥手心蹭来蹭去，仿佛是在以这样的方式表达着自己的感谢。也许这是他多日以来度过最幸福的一个夜晚吧。第二天一早，小哥叫醒了猫咪。睡眼朦胧的小猫还沉浸在昨天的美梦中，它慵懒地趴在沙发，久久不愿起来。习惯了风餐露宿的它，第一次感受到原来有家的感觉是这样的美好。被收留后的几天时间，猫咪总是喜欢独自待在小哥为它精心准备的小窝里。不知道它是在怀念从前那些流浪的日子，还是在憧憬着未来的美好。小猫懂事的样子着实让人心疼。小哥很担心猫咪的身体健康，于是便打算带它去宠物医院进行检查。经过一系列的检查后，医生表示小猫的身体并无大碍。可自从回到家里后，猫咪却总是时不时地盯着小哥看，似乎很担心小哥不要自己了。平时不管小哥走到哪里，它都寸步不离地跟在身后。有了小猫的陪伴，小哥平静的生活里也少了些许的孤独。当小哥情绪低落时，猫咪也总会第一时间出现在他的面前，仿佛是冥冥中早已注定的缘分。两个孤独的灵魂在陪伴中治愈着彼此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猫咪的性格也逐渐开朗了起来。小哥为它取名暖阳，他希望小猫余下的喵生里充满温暖和阳光，不再有寒冷和饥饿。每年都会有60%以上的流浪猫熬不过漫长的冬季，它们的生存远比我们想象的更加艰难。我们小小的善举，对于流浪动物来说却是一次崭新的生命。很喜欢网上的一段话：你的善良终会成为寒冬里那道最耀眼的阳光，在温暖整个冬季后，慢慢照亮你的人生。这个狭小的墙洞内生活着一窝流浪猫，发现有陌生人靠近，几只小猫纷纷探出小脑袋，好奇地打量着小哥。让人意外的是，小猫们并没有害怕，而是一只只跳下来迎接小哥。看它们的体型也才刚断奶的样子，虽说是流浪在外，但几只小猫的颜值是真的高。一只小猫好奇地打量着小哥，甚至还主动走了过来。想来它们并不是第一次接触人类了。小哥忍不住伸手摸了摸猫咪的小脑袋，想不到小家伙还很享受。而另一只小猫还和小哥做起了游戏，也不知道他们的妈妈去了哪里。几只小猫可怜巴巴的眼神望着小哥，似乎在祈求对方能给点吃的。躲藏在洞里的小黑猫胆子比较小，看见小哥后马上退了回去。胆子最大的要数这只小梨花了，虽然嗓子已经发不出声音，但还是对着小哥喵喵叫个不停。或许是经常吃了上顿没下顿，小哥发现每只小猫的体型大小都不一样，也不知道它们是如何生存下来的。如果遇见这么可爱的小猫，你会把它们带回家吗？看着眼前几只呆萌的小家伙，
小哥顿时有些犹豫。就在这时，猫妈妈突然出现了，但她只是抬头看了一眼小哥，确认孩子们都很安全后，猫妈妈便蹲坐在了一旁。小哥也没客气，随手就捞起一只小猫。话说这小模样也太可爱了吧！被捧在手里的小猫不吵也不闹，瞪着一双大眼盯着小哥。小家伙和猫妈妈长得几乎一模一样，看来的确是亲生的。几只小猫一直冲着小哥叫个不停，估计是饿坏了。为了不让小家伙们失望，小哥特意从附近买来了猫粮。闻到香味的小猫立刻就围了上来，迫不及待地想要干饭。很快，小哥就为他们备好了美味的大餐。4只小猫狼吞虎咽地吃了起来，而此时猫妈妈并没有上前争抢，只是默默地在一旁看着。也许她是在担心食物不够，所以想让孩子们都吃得饱饱的。对于流浪猫来说，它们不知道下一次吃饱是什么时候，因为并不是每一次猫妈妈带回来的食物都能让所有的小猫填饱肚子。小哥发现其中一只小猫的胆子特别小，并且好像眼睛还受了伤。正当小哥想上前仔细查看时，小黑猫却迅速躲回了洞里。也不知道小家伙为啥这么胆小，其他几只都在努力干饭，唯独它唯唯诺诺地躲在家里。母猫也是一副恨铁不成钢的样子，心想着这孩子咋一点也不随我呢？看见兄弟姐妹们吃着香喷喷的肉罐头，没吃饱的他还是壮着胆子爬了出来。小家伙在一旁犹犹豫豫，在周围转了一圈，愣是没吃上一口，一副胆小又可怜的模样，看得小哥干着急。就连一旁的老母亲都看不下去了，直接转过身留下一个背影，让小黑猫自己反思去。此时胆子最大的小梨花已经吃饱喝足，随后他开心地返回了家中，而这只小黑猫始终不敢上前去吃碗里的食物，吃了几口地上的残渣后，又害怕地躲回洞内。猫妈妈蹲坐在角落里一言不发，只有等孩子都吃饱了，它才肯进食。小黑猫谨慎地打量着小哥，可还没等小哥靠近，它就缩了回去。反观外面的2只一直在闷头干饭。俗话说撑死胆大饿死胆小的，难怪小猫们的体型会有所差异，原来和它们的胆子有很大关系。接着小哥再次抱起这只胆大的小梨花，呆萌的样子真是让人越看越喜欢。话说谁不想拥有这样一只可爱的小奶猫呢？不久后，几只小猫也都陆续吃饱了，可胆小的黑猫还在一边转悠，看来今天它是不打算填饱肚子了。很快，体型最大的小猫也终于吃饱了，但由于吃得太撑，导致身体被卡在了家门口。热心的小哥只好用手指帮它一下。这时，猫妈妈在一旁吃着孩子们剩下的食物，而吃饱喝足的小猫也安静了下来。最后，希望每个人都能善待流浪动物，尤其不要轻易抛弃自己的宠物。也许我们不经意的善举，对流浪动物来说却是一次崭新的生命。这是发生在动物界暖心的一幕。一只红毛猩猩正在给小老虎喂奶，它紧紧将虎宝宝搂在怀里，似乎将它们当成了自己的孩子。原来这只母猩猩贝娜是4只虎宝宝的养母，几只小老虎出生不久便失去了母亲，自此贝娜就担负了虎妈的责任。她对几个孩子视如己出，不管虎崽们多么调皮，身为母亲的她却始终温柔相待，孩子们对她也十分依赖，总是喜欢时刻围绕在贝娜的身边。据饲养员说，小老虎都是喝着她的母乳长大的，可随着虎宝宝们慢慢健壮起来，现在贝娜的奶水根本无法哺育4个孩子，于是饲养员就将冲泡好的奶粉交给贝娜，再由她喂给小老虎们。细心的贝娜每次都会自己先试试奶水的温度，然后才放心的将奶嘴送到虎崽们口中。她一只手护住小老虎的背部，另一只手将奶瓶稳稳地拿在手里，这专业又娴熟的动作堪称一位模范的母亲。白天多数的时间里，贝娜会陪孩子们一起欢快地玩耍，她还会学着人类的样子将小老虎高高举过头顶。虽然不同的物种之间无法用语言交流，但却丝毫不影响它们之间和谐的相处。原来贝娜因为身体原因，已经年过20的她却没有属于自己的孩子。工作人员见贝娜整天郁郁寡欢，于是便尝试将一只小老虎放到她的面前。饲养员说，第一次见到虎崽的贝娜就将它抱在了怀里，没想到在他们之间会上演绎一段跨越种族的母爱。随着越来越多失去母亲的小虎崽被她收养，贝娜的压力也变得越来越大。她会观察孩子们的一举一动，当看见小老虎做出翻越围栏的危险动作时，贝娜会在第一时间上前阻止。虽然每天被4个小家伙折腾得精疲力竭，但她的脸上却洋溢着满满的幸福。很多人都说这只红毛猩猩是母爱泛滥，但我想它应该真的很渴望做一名母亲吧。相信在猩猩母亲无微不至的照顾下，几只小老虎很快就能独立起来。母爱伟大，愿天下所有母亲都能平安健康。我是小奶狗，我们下期再见。这只狗看似忠厚老实，背地里却是个时间管理大师，妥妥的渣狗子。家里怀孕的老婆他不管，一心只想着偷偷出去干坏事。对于每天早出晚归的狗子，主人也很好奇，于是给他装上了摄像机。可拍到的画面却令主人震惊不已。这天，他将怀孕的老婆哄睡后，便急不可耐地开始扒门。打开门的狗子不一会儿就没了踪影，直到第2天早上，他才出现在家门口附近。对于丈夫整夜未归，担心一晚上的妻子难免有些怀疑。可经过仔细检查后，却并没有发现任何可疑的地方。最终，他只能选择了相信。主人发现狗子每次回来后，都是一副无精打采的样子，似乎整个身体都很疲惫，而且每天回家的第一件事就是去叼饭盆。
暗示主人自己需要补一补。然而主人却并不知道，这家伙嘴里吃着狗粮，心里却惦记着外面的花花世界。吃饱喝足的狗子片刻没有停留，转身又跑了出去，一直到了晚上，他才晃晃悠悠走了回来，并且身上还弄得一团脏。主人不断质问着他，外面到底有什么业务这么忙呢？每天早出晚归，连怀孕的老婆都不管不顾了。面对主人的指责，深知理亏的狗子却装起了糊涂，还摇尾乞怜地讨好主人。果然家主也很吃这一套，但狗子每天夜不归宿也不是个事儿，于是主人决定给他带上摄像机，看看他每天在外面到底在干什么。趁狗子外出的功夫，我给大家推荐一个好东西，如果你单身又喜欢玩的，试试左下角这个，里面有冷艳秘书、黑丝女仆、热情护士、魅力空姐，你喜欢的类型全都有，百款女友任你挑，赶紧试试吧。第二天一早，狗子像往常一样回来，此时主人早已迫不及待地想要一探究竟。只见他一路翻山越岭后来到了山脚下的一户人家，此时一只母狗热情地迎了上来，两狗含情脉脉一番后，狗子转身又跑去和另一只母狗卿卿我我。你以为这就完了吗？几分钟后，又一只小白狗出现在了画面里。此时的主人已经彻底懵了，原来自家的狗子竟是一个海王，怪不得每天回来后都一副萎靡不振的样子。得知自己的秘密被发现，狗子害羞地低下了头。然而这还没完，接下来还有第4只、第5只，他甚至还找了只金色毛发的女友。狗子知道这下免不了主人的唠叨，所以故意装睡了过去。然而一旁的妻子小黑还被蒙在鼓里，但为了狗子的家庭和睦，主人并没有告诉小黑，而是选择带上他去登门道歉。可狗子可不管这些，刚进家门，两狗就温存了起来。主人通过大婶的交谈得知，原来自家的狗子不仅谈了女朋友，还和大婶家的狗生了一窝宝宝。听到这里的主人说了声抱歉，并且让狗子鞠上一躬表示歉意。而大婶的一番话更是让主人颠覆了三观，因为他不仅在这里有狗仔，由于狗子喜欢四处留情，整个村里只要他去过的地方，基本都有他的孩子。主人对着狗子就是一顿批评教育，话说自己做梦都想找个对象，可狗子的女友却多得数不过来，这让主人很是郁闷。没想到就连回家的路上，他都能轻松搭讪一条小黑狗，这技术堪称狗界的祖师爷。随后狗子被强行拉了回去，并且次日就帮他做了绝育。没了念想的渣狗自然不再出去，最后曾经的浪子回头，与老婆一起过上了美满的幸福生活。家里的猫天天坐着月子，但主人却从未见过他的孩子。明明已经生了小猫，可主人愣是找了1个月也没发现小猫的踪影。猫咪名为小五，每天到了哺乳的时间，它就在门口喵喵叫个不停。主人看它一副着急的样子，没办法，也只好将它放了出去。但小五每回都很谨慎，总是回头张望看看有没有人跟踪自己。几小时后，他又悄悄咪咪出现在了家门口。好奇的女主决定给小五带上摄像机一探究竟，可观察了1天，却连个小猫的影子都没见到。女主告诉我们，小五以前是只流浪猫，所以她很可能把孩子藏在附近的某个角落里。不甘心的女主打算继续观察，她坚信小五肯定在外面偷偷养孩子，但从画面中并未发现什么异常，本以为又是毫无收获。可当小五回家时，镜头里突然多出了3只小奶猫，看样子只有1个月大小。女主确定这就是小五偷养的孩子，她立马赶了过来。然而小猫却不见了踪影，难不成自己出现幻觉了？而此时小五却装成一副不知情的样子，舔着毛发。为了让小猫们再次现身，女主转身躲了起来。小五仔细观察后，确定主人不在了，他马上朝着身后喵喵叫了几声。发完信号的小五走到了一旁，结果不一会儿，从缝隙中探出了一个小脑袋。原来他一直把孩子藏在柜子的后面。3只小奶猫欢快地玩了起来，而猫妈妈则在一旁放风。突然主人再次现身，小五连忙发出喵叫信号。收到消息的孩子们迅速躲了起来。主人一把抓起小五，想不到他竟一直把孩子藏在自家的店里。此时的小五有些慌了，主人很快就找到了小猫们的藏身之所。节目组拿来内窥镜进行观察，果然发现了3只小奶猫，几个小家伙害怕的蜷缩在角落里。女主表示自己从没在店里听见过小猫们的叫声，所以一直以为她把孩子藏在了外面。此时小五满脑子疑问，他们是怎么发现的呢？节目组找来铁网将4面围上，并且在里面放上美味的食物引诱小猫。小五观察一番后径直走进了笼内，随后吃了几口猫粮，确定没问题后马上给孩子们发出信号。接收到信号的小猫们一只只都跑了出来，很快3只奶猫都聚齐了。小五告诉孩子们赶快去吃，而自己则留在外面望风。可当关上笼门时，却被猫妈妈的身体卡住了。幸好小五没怎么在意，向前走了几步后，笼门才顺利关上。此时女主突然出现，3只小猫被吓得上蹿下跳，争先恐后想要逃出去。为了小家伙们的健康着想，女主打算将它们送去宠物医院进行检查。经过检查后，医生表示小猫们都很健康，但猫妈妈却严重缺钙，因为她一直都在用母乳喂养孩子。
其实小猫们早就该断奶了，因为担心人类会伤害自己的宝宝，所以猫妈妈选择将孩子藏了起来。只有到了晚上没人的时候，她才会悄悄地喂养小猫。第二天，女主把猫妈妈一家4口全部带回了家，并且还为他们准备了猫爬架。小猫们不用再过着躲躲藏藏的生活了。虽说小五的演技被揭穿了，但这其中却蕴含着母爱的伟大。每一位母亲都在用自己的智慧守护着孩子，或许这便是爱的诠释。这只温柔的小猴子用手指轻轻碰了下狗狗。我们可以做朋友吗？它每个动作都小心翼翼。第一次交朋友的它显得有些羞涩，因为老实，它曾被其他同类欺凌和排挤，导致身体和心灵受到严重的伤害。瘫痪的下半身让它只能依靠双手行走，因为无法摆脱那些伤害造成的心理阴影。胆小又自卑的它蜷缩在角落里，样子如同一个可怜兮兮的宝宝。每条生命都向往着自由，而它对外面的世界却有着深深的恐惧。救助人员想带它出去放风，可它却拼命地想要钻回铁笼内。或许他认为那里面才是安全的避风港。为了让小猴子适应外面的世界，救援人员还是强行将它带到了外面。广阔的空间并未让它感觉到自由，相反却是安全感的缺失。它不断搜寻着可以躲避的角落，或许只有这样的角落才能使它安静下来。没办法，工作人员只好让它回到了笼内。由于之前受到同类虐待，小猴子连吃饭都要小心翼翼，它习惯性躲在角落里狼吞虎咽，生怕下一秒食物就被抢走。长时间的抑郁导致他的情绪变得异常焦虑和暴躁，性格更是反复不定，难以琢磨。每当夜深人静时，小猴子会安静地待在角落里，他无法走出内心的阴影和悲伤。就这样一整夜辗转反侧，难以入眠。工作人员听说国外有一只相同遭遇的大猩猩，靠着一只猫治愈了他内心的伤疤。于是工作人员找来一条性格温顺的拉布拉多，希望能够帮助小猴子打开心门。初次见面的他们显得有些羞涩，小猴子轻轻伸出了友谊之手，然而阿布却丝毫没有察觉到。腼腆的小猴子有些莫名的失落，心想着是不是对方不想和自己做朋友。但不久后，他鼓起勇气再次尝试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他们慢慢从陌生到熟悉，友谊的种子也开始在彼此的心里发芽成长。他会在无聊时主动来找阿布倾诉，偶尔也会顽皮地追着阿布陪自己玩耍。贴心的小猴子每天都会帮阿布抓虱子，这一刻他的心扉彻底向阿布敞开。友谊之光不仅治愈了小猴子内心的伤疤，同时也让他感受到了前所未有的幸福和安全感。伴随着友情的深入，他们越来越熟悉，宛如一对热恋中的情侣。但对于外面的世界，他还是有些恐惧。在阿布的鼓励下，小猴子颤颤巍巍地爬了出来，但没走几步又害怕地趴在地面上。通过阿布的不断安抚，他重新站了起来。友谊的力量最终让他战胜了内心的恐惧和不安。转眼到了午饭时间，见到美味的阿布疯狂炫着狗粮，小猴子见到阿布吃得这么香，也忍不住想要尝尝狗粮的味道，结果一吃就上了头。果然狗粮吃起来更香。跨越种族的友谊让他们学会了彼此分享，痛苦的经历和遭遇让我们更加坚强。守得云开见月明，愿每个人都能遇见治愈你内心的另一半灵魂。我是小奶狗 ，respect。